在 Twinmotion 里面呢，我们可以加入声音的元素。声音呢，就如同我们之前所提过的门的元素一样，就是它的概念呢是触发的范围。当我们靠近这个距离到某一个指定的路径触发之后，它就会去启动这个触发器。OK， 当你远离某一段距离的时候，它就会消失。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在做一些穿越镜头的时候，可能会带点音效，那我们就可以尝试把声音呢加入到这个对象上面。比如说，我在这边我们的 library 可以看到的是 object， 在你的对象上呢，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有声音 sound 那声音里面可以分成这三大类。包括了人物的一些嘈杂声，或者是土地这个会跟自然界的一些虫鸣鸟叫或者是风的声音有关，或者来自一些城市的这个白噪音的一些声音。那这些声音呢，我们都可以套用在我们所需要的环境。比如说我在这里呢，会有人正在很开心的拍照，那我想让他们呢就是比如说镜头攀到他们附近的时候，我能够去听到声音所以我呢可以在这里把人物的声音添加上来。如果你想听到声音的话，只要在这个范本上左键点击2下，你就可以听到声音了那比如说呢，我在这边我去用这个Talking Cloud然后我可以左键按一下然后把它放在比如说指定的对象上。不过这个并不代表你一定要贴附在什么样的位置那重点呢是，当我把声音放置进来之后，那我呢都可以再点击它去控制一下这一个声音的控制它去控制这个声音那比如说我这边我重复放了2个，我只要放1个就好。当然你放越多的话，这个声音相对的也就会稍微的嘈杂一些。那我呢这边可以把音源开启或者是关闭那中间的体积跟形状，我认为您可以不必太介意因为它是一个这个 icon 当名的一个设定而已，它跟我们实际输出是无关的所以跟你比较有关系的是这个尺寸，也就是它的作用范围。当你作用范围越广的时候，也就代表跟门是相同的一个触发器距离概念。我接近到这个距离的时候，我就会听到这样的声音所以在这边是可以设定声音的。好，那所以如果要让东西能够比较热闹一点觉得声音不够热闹的话我可以把声音呢把它给复制出来所以我在这边我可以去做上一个作为整体的复制然后就是套用相同的参数。 OK， 我让它复制3个。好，所以我现在把音源呢，我的背景音源降低，那大家可以听听看这里的噪音声。OK， 就像这样子所以我的声音呢就是这样子去做设定就可以了。好，所以呢你看，当我远离了这一段距离，比如说把它设定为5公尺好了你可以看到这个 icon 3公尺应该够所以当我靠近的时候呢，我还没有碰到所以我听不到声音。好，其实就是这个概念了OK， 所以呢像比如说在这整体上呢，我希望会有一个自然的一个噪音，我也可以呢去放入土地这里呢我们可以去有一些不同的声音比如说
自然的声音的话，我就放入这个forest。好，那比如说我放在这里，比如说放在这里。好，你可以听到我的背景声。好，比如说我们在上一堂课呢，这里我们也做过喷泉，所以我可以做，比如说这里有 fountain， 我可以把这个 fountain 呢，把它放进。这样子呢，能够让我们的动画的完整性呢就更多了。像这样子的 Twinmotion 呢，能够让我们的 3D 模型在将来导览的时候会更加的生动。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影片对你很实用的话，都欢迎你在我们影片资讯栏的下方帮我们把影片留言、按赞、订阅、加分享哦。别忘了按下订阅的小铃铛，这样你才不会错过由我们佳能国际所发布的任何最新上架的影片。当然也欢迎你在我们的官方网站、我们的脸书粉丝专页，还有我们的 YouTube 频道以及我们的 IG 都可以追踪到我们，跟我们互动哦。我是 Titan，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见喽。